收笔上挑横，跟我们之前讲过的横画的书写几乎是一样的，只有结尾的时候呢是向上挑出的。注意看，起笔要挺稳，往上走，因为一般这种横画都是因为下一笔接的是一个在它上面的笔画。有了向上挑出的，自然也有向下挑出的。那收笔下勾痕，也是为了要衔接它下面的笔画。右纵横呢，就是左细右粗，行笔的时候边走边向下按笔。起笔呢，有平起，也有侧分起笔，都是可以的。侧分起笔，大胆的切下去，边行笔边向上提笔。收尾呢要收圆，我们把向上拱起的横称作俯横。起笔呢平起或者侧起都可以，重要的是中间段向上突兀，收笔的时候要收好。俯横呢有长有短，重点都是中间段要鼓起来。仰横呢正好相反，它是向下凹的形状，也是有长有短。重要的是要写出这种像小船一样两头翘起来的感觉。如果一个字当中呢有两横在一起，俯横和仰横经常会搭配使用，一个俯横再加一个仰横，是非常常见的搭配。因为智勇的楷书是偏行书的，所以在他书写速度略快的情况下，会出现这种带勾的横，要自然一些，不要太刻意。细腰横呢，顾名思义，就是中间这一段要写得非常的细。起笔通常是漏分的，也有带勾的。要想写出细腰来，一个是中间段的提笔一定要提起来，另外呢，就是起笔的时候该摁下去的地方要压下去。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些笔法的应用吧。二是由一个俯横加一个仰横组成的，上面的这一横呢。漏分起笔，下面这一横侧分起笔，虽然只有简简单单两横，但是也是充满了变化。表有三横，这三横都是不太相同的，比如说它的长短，第三横最长，第二横最短。另外呢，起笔也不太一样，前两横是漏分起笔，第三横呢是侧分起笔。另外，俯仰角度也是各不相同。仔细观察，第二横和第三横就是经典的俯仰组合，对吧？接下来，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都可以去认真的去观察、思考这些横画书法家他在他们的帖中是如何进行变化应用的，这就是所谓的读帖嘛。再来看一个同样有三横的青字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它们的区别非常的明显，几乎每一横都不一样，除了第三横都是最长的，第二横是最短的，但它们的角度连带关系都不是不太一样的。所以，如果在同一篇字里面出现了非常相似的结构，那也是要进行变化的。我们来看"幸福"的"幸"这个字儿呢，一共有五个横画，所以在书写的过程中，对它的长短、向背，还有起笔、收笔，都做了不同的变化。大家临帖的时候，一定要去用心仔细的观察。横画的介绍就到这里，下期我来示范一下竖画的写法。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分享给需要的伙伴哦。